关一下，对吗？OK， 大家好，我是叫林正。那今天就是来跟大家分享那个 topic model。那这东西我想应该有人听过吧？就是最早有什么 LSA， 然后现在比较流行说一个叫 LDA 的 model。就是这个东西是拿来就是把大量的文字资料，也不一定是文字资料，不过就是把大量的资料，然后按照就他们有一些是比较容易一起出现的那个 item， 把它给归类在一起，然后有点叫做 clustering 的意思。那好，那我们有个范例是这样，就假设说我们今天有好几句话，就是这个是我随便的，因为我不知道拿什么东西来。对，那就是我喜欢吃菠萝油，然后原来菠萝油很好吃，然后吃完就去上课，然后上课，然后睡觉，然后梦到菠萝油，没有什么意思。对，然后 OK， 那你看这个东西的话，假设说你的 document 就是有这些，就是有这5个 document， 然后每个就有一些字，然后断词有断好了。那你机器要怎么样理解说这几个句子在讲什么？感觉蛮难的吧？应该很难，你要做到理解，目前好像蛮难做到。可是你有没有办法知道说，就这几个句子在讲什么内容？他在讲的主题是关于什么？就是你人去看的话，就算说你不懂国语、不懂中文，你可能看到，假设你认得菠萝油这3个字，然后认得丝袜奶茶，那你应该可以猜出来说，他是在讲的是吃的东西，对吧？你看到学校，你应该可以看得出来，他应该是讲就是跟课业有关之类的，这你应该是可以猜得出来的。那所以我们想说，我们能不能够让就是机器呢能够辨别出就是这几个 document 它主要在讲的内容的范围是什么？那那个范围呢，我们在这里的话，我们会用一个概念叫 topic 来代表。那我们等一下会先讲一下我们在这里的 topic 是什么。就是假如说我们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语料，corpus 就是语料库意思，对，算语料库意思。它意思就是说很多篇文章。那我们可能会看到说很多字都会一起出现，譬如说你可能看到菠萝油的时候，你可能就看到早餐店。因为他们都是香港食物嘛，然后你可能看到上课，你可能就看到睡觉，因为学生上课喜欢睡觉嘛。然后你可能看到睡觉，你可能看到梦到，因为睡觉做梦嘛。那你会看到说他们其实都是背后都是可能有一些相关联的。那像在这里的话，是语义上有一些相关联，譬如说你看到那个菠萝油跟茶餐厅，那它都是食物的关系。那睡觉跟梦到也是，就是他们是语义上是概念有相关，可是有时候一起出现，并不是因为它语义上有什么关系的，那可能就是资料格式的问题。那我们在这里不管它，反正我们就是看到说它会一起出现。那所以我们就是在我们的那个 topic 就会讲说，我们要去辨别说哪一些东西会一起出现，这个就是我们的 topic。我们就讲说，就是这些东西是属于同一个 topic。那当然说我们也不一定只有2个字会一起出现嘛，你可能会有3个字，譬如说你可能会有个多式。这东西就是那个香港的那个茶餐厅不是会有那个涂奶油，然后烤吐司啊，那个还蛮好吃的。对，然后 OK， 然后还有柠檬茶。那你可能就是这些东西，你都可以把它归在同一个 topic 里面，就他们都会一起出现。那你这个东西的话，我们在这里我们就假设说有一个人他会做这件事情，就是他去看了很多文章，然后去帮你挑出来说，这几个字是关于那个茶餐厅的，是关于那个香港食物的，那我们就把它挑出来。那他可能就会挑出了30个茶餐厅，然后20个菠萝包，然后还有其他的。那这可能是一大串的字，就是它们的比例可能不一定一样。好，那我们有这个东西以后，我们就是可以做一件事，就是你选了几个字母，那你就是再把它给就是按照比例，然后把它压到0跟1之间，那你就可以得到一个几率分布，对不对？那你得到一个几率分布的话，你就可以说，譬如说，在这个 topic 里面。就是冻柠茶这个东西的比例是0.2，然后可能小笼包可能非常低，因为就是我不知道，反正他们可能不吃小笼包，我不知道。对，然后所以不过这个东西，因为它是一个分布，那它是你可以把它定义在所有可能出现的字，就是你可能都可以来一个几率值。那好，那所以我们大概就回到刚才的句子，就是。刚才你这样标完了以后呢，你可以每个字，就是像我喜欢吃菠萝油，就是每个字呢，你可能都是可以给它背后一个 topic。那像在这里的话，我是属于黄色的，然后吃跟菠萝油是属于红色的。可是
应该这样讲，就是你这样做完了以后，你每一个句子你都可以就是按照，就是你可以按照它的那个使用的哪些 topic 来看，像是第一个句子呢，它用到了一个黄色，然后一个蓝色，两个红色的 topic。那所以这样子，你每一个句子呢，你也都可以看成是就是在 topic 上面的分布。OK， 那你还是可以，就是你再把它弄成0跟1之间的话，就可以得到这样的数字嘛。就是像 S1， 假设你第一个是黄色，第二个是蓝色，第三个是红色，那就搞0.25、0.25、0.5这样。好，那你这样看的话，你大概就可以看得出来说，就是像我们刚才就是这个算是有稍微选过嘛，就是食物都是红色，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说，这个句子呢完全没有食物的根本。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说，就是在这些句子里面呢，唯一跟食物比较没有关系就是这一个，然后跟食物比较有关系大概就是这个嘛，因为这个它跟食物的那个就是使用的食物的字的占的它的比例是最高的。然后你看到说就是这个的，一个是红色，一个是红色嘛，那为什么？其实也没有为什么，就是因为这一个我乱标了。OK， 不过你可以看出来，就是说你一个字你可能可以属于好几个，就是不同的 topic， 就是你看同样的一个字呢，它可能背后的来源是不一样。那这个在我们的语言当中也很常见，因为像你说像丝袜好这个字嘛，你看丝袜的话，你平常应该会想到是就是穿在脚上面的那个袜子，可是你如果看到后面的奶茶，你可能就是才会发现说，它其实在讲的是那个跟食物有关的，它是讲一种特殊的饮料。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一个字，它其实在我们的语言当中，其实就本来就不止一个意思，它其实可能会分成很多不同的意思。那所以的确就是你看到一个字的字面，很难说就是它是属于，你很难知道说它是在讲什么东西，你可能要看其他搭配的词。那我们用 topic 的话，可以做到这件事情。OK。好，所以我们刚才讲的其实主要概念大概就是这样，就是我们刚才就是好几个句子嘛，那个句子的话，我们叫 topic modeling 这一个它的术语它会叫 document。那在一般的在那个 topic modeling 的话，它是不在乎它的顺序的，所以说刚才的这个我喜欢是菠萝油，它其实在我们的 model 里面，我们看到应该说在大部分的 model 里面看到的都是就是4个不同的 item 这样。好，然后我们可以按照就是这一个 document 它里面所使用的 topic， 然后去看它，就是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就是 topic 的分布。好，那这个就是我们的 document。然后 topic 的话就是字的分布，就是每一个 topic 它就是它会告诉你说在这个 topic 里面你使用了什么字的几率是多少，然后字呢在这里就是字。不过其实有一些应用它可能就是用在用在影像上面的话，可能就是一些像那个某一些 feature 的，就是它可能把 feature 也当做这里的 word， 所以它其实就是看你的应用是什么。那不过在我们的这个 topic modeling 的话，就是我们就是用这3个来称它，就是第一个是 document。document 就是会有一堆的 word， 然后它其实是那个就是 topic 的分布，然后还有一个叫 topic 就是 word 的分布，那 word 就是最小的一个构成的单位，有这3个东西。好，那我们要看说如果说我们可以找到这些 topic 都可以，就是我应该讲说我们要怎么找这个 topic， 那我们这个待会再讲。那我们先讲说我们要怎么样，就是有这个 topic 我们可以干嘛？那刚才可以看到就是说如果说你有 topic 的话，像是这个嘛，就是如果你有 topic 的话，你可以就是你可以用看这个字本身是什么意思，你只要看 topic 你就可以知道说这个 document 在讲什么了。所以它就是你可以拿来做一些，就是比如说你要做那个什么 information retrieval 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去看他们使用的 topic 的详实图，你就可以去找比较相关的文件。那你用 topic 这层次来看，而不用 word 的层次来看，有好处就是说你可以就是去掉蛮多那种还有蛮多同义词的问题，因为它看的层次比较高，所以就是可以跟它处理一些就是同义词方面的问题。那还有一个就是说，它可以解释一词多义，就是譬如说刚才就是你看到一个字，假设叫丝袜好了，那你可以看到就是你可以根据它背后的 topic 去判断说它是哪一种意思的丝袜，那是袜子的丝袜呢，还是奶茶的丝袜，就是这样。那还有一个就是应该说最广泛，就是说你如果说把一大堆的 document 都去做
topic modeling 的话，你去标每个字后面的 topic， 那你可以得到就是每个 document 最常使用的哪些 topic， 就是哪一些，然后后来你还可以得到说就是一个就是一个 topic 里面最常使用的是哪些字，所以你其实可以很快速就是知道说一堆文件它里面那个最常应该讲说这堆文件里面它主要谈论的主题是什么。那我们等一下会看那个，就是这次没有我自己的 demo， 那我可以去看就别人用类似的东西做出来的东西，就是有一个是那个论文的摘要，那另外一个是那个 email， 待会会看到。好，那我们稍微讲一下model好了，就是这个东西，刚才讲那个东西就是我们 topic 怎么样定，我们其实都是刚才讲说都是你人去定嘛。那其实我们最有兴趣的是说我们怎么样让机器找这个东西来。那目前的话，比较多的是用那个 LDA 这个模型当做技术去修改，因为就是这个东西是2003年提出啊，那它结构算是里面相对比较简单的，而且现在还蛮多人在用的，所以我想说我大概稍微讲一下，就是这个东西，就是我不会讲很深啊，不过就大概讲一下，就是这个 model 是怎么运作。然后这个人有认得吗？这几个其实都 Michael Jordan， 对啊，这个在对啊，Michael Jordan， 对啊，他在那个 Berkeley 现在对吧？他是 Andrew 的老师。对啊，然后这个现在还在斯坦福，然后这个现在在普林斯顿。他不是创业吗 ？Andrew 不是 Coursera？ 他是有去讲过，这算创业吗？他有开一门线上的课啊，那个 machine learning 应该有人上过吧？就是 Andrew。对，他是创业的。哦，他有创业哦。先导就是。哦，这个是哪创？对不起，我都搞不清。然后 Blake 他现在这个人主要现在还是在做这方面，就是还在做 topic modeling 这一块。他下面就是对啊，这边还蛮多研究生在做这个东西。那我们的问题，我们一开始是想说，就是有一堆的有一个 corpus 有一个语料库，然后有一堆的文章，我们想要知道说那个文章里面每一个字，它后面的 topic， 它后面的主题是什么？就是像我们本来input是这样的，就是 OK。然后我们想要标成就是说，就是假设我们用颜色代表 topic 好，我们想要知道就是每个字后面的颜色。OK， 那这个是我们想要做的。OK 嘛，就是不管哪个 topic modeling， 它其实想要做，其他就是类似这种东西啊，就是做类似这样的事情。那你就可以看到说，就是你要做这件事情的话，就是有一个很明显，就是说没有什么对错。就是你今天你要把菠萝油标成蓝色也可以，你要把那个旧标成红色也可以，其实没有什么对错啊，老实讲。你可能可以用那个，就是它livelihood去看，就是它的那个模拟数据高不高，可是。你要主观看来讲说，就是你说这个标的比较好，那个标的比较好，其实蛮多是看人去看的啦。所以该怎么讲，就是其实就蛮像那种你去看那个就是什么那个咖啡渣什么之类的那种，就是占卜那种感觉，其实蛮不科学，老实讲是这样子。对，就是它可以让你看到一个大概，可是那个大概就是好不好，其实anyway 反正就是。你就作为工具嘛，对不对？那对，不过就是我觉得这个东西你要说怎么样标的比较好，其实好像很难讲，对吧？因为其实蛮主观的。好，那不过总之我们是想要从这样的 input 变成这样的 output。OK， 好，那因为我要讲一些细节，所以我不会讲细啊。不过就是我们先讲它大概怎么做。就是我们刚才讲说，我们想要标从这样变成这样嘛，那这样的话就是说，我们每个字都要知道它后面的那个 topic 是什么。那也就是说，我们想要知道说，就是每个 document 它的 topic 的分布，还有说每个 topic 它在字的分布，它对于字的分布。那这个东西是我们想要求的。那我们假设说我们把物理修改一下，就是说如果我们已经有了每一个 document 对于topic 的分布，就是我们在这用 alpha 去代表，因为它既然是一个几率分布，它可以参数化，那你参数的话，我们就把那个参数叫做 alpha。那每个 topic 它就是在这上面的分布，我们叫做 beta。就是同样道理嘛，就是你每个 topic 它就是
每个 topic 它就是告诉你说这个字出现的几率是0.3，然后这是0.5之类的，所以它其实也可以变参数化嘛。那我们假设这是 alpha 跟 beta 代表，然后我们知道说每个 document 它的长度，还有你的总共会用到哪些 topic， 就是哪几个 topic， 然后你里面所有会出现的字，就是假设我们都讲香港植物好了。那我们有没有办法算出来说，就是你今天产生某个特定的 document 的几率呢？这个我们应该是可以算嘛，就是这样，就是你就把那个几率乘一乘就好。就假如说我们今天 alpha 跟 beta 你都确定了，那你今天你要算出来说产生这样的就是一个 document 的几率呢，你就把它全部乘起来就好了。其实对啊，你就可以这样算，可以算出这个东西来。那你如果可以算出这个东西来的话呢，因为我们今天实际上 document 是确定的，然后 alpha 跟 beta 是不确定的，就是我们这个才是我们要求的。所以我们可以用一些就是现成的一些 optimization 的方法，就是你就是那叫什么？就是所谓的 MLE 啊，就是那个就是那个 maximum likelihood estimation， 就是估计那个 alpha 跟 beta 这样就好了。那这样做完了之后呢，就是就可以得到 alpha 跟 beta 就是最好，就是你可以得到某一组 alpha 跟 beta， 然后让这个几率最大化。那这个其实就叫 PLSI， 就是在上个世纪末有人提出了这样的 model， 可是这个其实结果不太好，因为你 alpha 跟 beta 就是你用那个 optimization 去求的话，就是好像说很容易变成说你一个 document 就只用一个 topic， 然后就是其实该怎么讲，就是它会趋向某些极端值啊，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会变成说你 LDA 的话，其实它主要的就是在这个 PLSI 上面改进，就是说它再加一个所谓的那个 prior distribution， 就是显叶分布。就是它变成说你说就是你如果说一个很奇怪的 alpha 值的话，就是它在这个分布的几率可能非常小，所以就是比较不会，就是最后结果不会是这个不会是这个奇怪值。那因为这个 prior 它的那个分布它是所谓的 distribution， 所以我们才叫 LDA， 就是它中间这个 BT 有这个分布意思。好，那这个比较细节，所以如果说你有兴趣要实做的话，其实就是再去看就好。那不然的话，其实直接用套用应该可以用到这些东西。好，那假如说我们还是一样有2个 topic 嘛，然后今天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做法跟刚才那个做法 PLSI 的做法不一样，就是说我们 alpha 跟 alpha 1跟 alpha 2 beta 1 beta 2就是都不是固定的值，我们现在都是把它当做随机变数了。那的分布是所谓的那个 distribution 分布。好，那我们就是这样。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算这个吗 ？P alpha 跟 P beta。那我们之前已经可以算这个东西了。所以我们变成说我们现在想要求的是 alpha 跟 beta 嘛，所以就是用贝斯定理这样弄过来之后，因为 P D 这个是固定的，所以就这个东西其实正比后面这个嘛，这3个相乘。那你知道你可以用一些蒙迪卡罗的一些就是方法去求出 alpha 跟 beta， 就是你可以去就是找出比较可能的 alpha 跟 beta。那这个就是基本上就是大量的模拟，就是你去试不同的 alpha 跟不同的 beta， 然后就试了好几次，然后就是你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找到会是正确的，因为这个东西就是它会讲说就是它是那个时间从就是趋于无限大的时候，它会就是到那个所谓的是那个 posterior distribution， 可是你没办法等那么久，所以其实大家都跑一段时间，然后停下来，然后就说你找到的是那个就是你想要的东西。好，那不过我们一般做法大概就是说，你去跑那个刚才讲的那个模拟嘛，就是蒙地卡罗的模拟，就是去丢一堆点，然后一堆阿尔法跟贝塔，就是去试，然后你就跑了一段时间，然后你就说你找到的是你要的。而且这个东西你很难说你找到一个 posterior， 应该讲说，就是你今天如果你把2个 topic 互换，就是你今天有一个 topic 1跟 topic 2嘛，那你把这2个 topic 就是所有 refer 到这个的东西都互换。比如说你有一个字，就是它在 topic 1它是30%，那你今天把它就是换到 topic 2，然后也是变30%，然后所有人都这样处理的话，你会发现它找出来的这个 P alpha 跟 P beta 是一样的，因为它只是 label 这样互换，所以它并没有一个就是 global 最高的那个就是几率最高的东西，所以该怎么讲，就是你好像也很难讲说就是你找到一个最好的，因为它会有个 label 互换的问题。对，那 OK 这个我们
可以私下再讲。好，那 OK， 那 model 大概就是这样子。那现成的话就是有一个叫做 Gibbs LDA， 这个是用4++写的。那我之前我自己有用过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的话速度还算 OK 啊。不过其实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它是就是这个套件它是 offline 跑的。那我去看的话，目前好像那个就是目前的学界的趋势好像是想要去找 online 的演算法，因为目前就是他们因为现在 cost 越来越大嘛，那所以会找 online 的方法去求这个东西。那 online 我自己本身没有试过。那下面这个那个 Gensim 它是一个 Python 的一个就是一个 package， 那大家可以去找来看看。就是我本来今天我想今天想 demo， 可是今天就是那个昨天他今天就是环境就是自己家里真的弄怪怪，所以就今天就没有 demo。不过看起来是蛮简单的，就是对大家可以试试看。它有一些就是帮助你，就是把你那个读进来的 document 就是做一些前处理的工具。那它有提供就是所谓 LDA 的那个就是LDA 算法。好，那不过其实别人有做蛮多 demo 的啊。那有一个就是像那个 Sarah Palin， 就是他之前好像选过美国总统，然后没有选上，然后email不知道什么就被大家盗出来了，然后email被盗出来，所以就有人拿去做一些资料分析。对。你应该没有点到。有点到吗？你上面那个有连结吗？有，这个有连结。我先把它抓下来看好了。还是你要不要现场 Google 一下刚刚那个？知道你。是这个吧？我不知道。OK， 就是他有一堆 email 嘛，那他的 email 就蛮就是可能谈论各种主题，就是譬如说他可能谈论就是政策，然后还有一些可能是他自己就跟自己家人之类的就往来的一些信件。那你可以看到就是如果说你今天给你这么多的一堆 email 的话，你要怎么去看出就是他在讲什么东西？所以他们就是跑了一个就是给我去 topic model 里，然后这样做，那找出了一些 topic。那这些字呢，就是他们找出来的 topic 里面就是那个几率最高的字。他在这里没有给几率啊，这个他好像他自己有在做一些处理过，所以说他并没有再给，他并没有把几率值给出来。不过就是他会找出就是像这个是关于家庭啊，然后就是跟家人比较相关的，然后因为那个时候好像说 VP 就是漏语嘛，所以他就是找出来就是蛮多的主题是跟这个就是自然环境啊，然后还有就是那个什么，就是跟那个石油公司有关系吧。对，还是20这样，我记不确定，不过应该是在讲石油。对，然后还有就是另外一个主题就讲能源啊，然后讲油啊，这样，然后还有就是讲天然气。那不知道为什么他好像把那个什么废弃物跟教育混在一起，不知道为什么。对，不过反正是机器找出来，所以说就是你也很难讲说为什么，反正他就是找出来这样的东西。那还有一个就是当然就是那个就是总统就是选举嘛，那可以点进去看，就是说。就是这个是按文风 email， 就是因为我们今天要找的是那个什么那个每个字后面的 topic， 所以其实你是可以知道说它的这个就是这个 document 里面后面的某一个字是属于，就是它后面的 feature 的东西是什么 topic， 所以看到这里标出来就是说它在 family 就是这一封信里面呢，就是属于 family 的相关的这些字呢，就是这些颜色。OK， 那。就是你这个东西就是变成说，你如果说你有一个完全不知道的，就是或者很大量你没有办法就是用人工去分析的一种文字，你可以用这个东西去帮你做一些类似 clustering 的那种感觉，就是帮你归好几个主题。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对，这个。对，没有办法。对，
这个呢是个什么？就是有一个大家应该知道，我不知道，有人可能知道，就是叫Archive ARXIV，就是它是一个